今天给大家讲讲这个止咳汤。止咳汤也是我老师的方，我把我老师的方全偷了，告诉大家。我老师不介意吗？他不介意。你要主动问他，主动告诉你，都送你。这本书也可以反正我有5本这个书，要谁愿意看我可以送。这就是止咳汤的方药。治啥的？你说止咳汤能治啥？止咳汤治拉肚子，那你这个大聪明啊，卧龙凤雏啊，治咳嗽呀。这方子伴随我临床多年，我治好的没有300也有250，我都开成呼吸科的，我比较擅长，也给我引来了很多回头客。而且他这个方子都让我狂到什么地步了？咳嗽根本不是事儿，我就给你治了。学过中医都知道，这是止嗽散加减，它的功效是什么呢？就是辛凉解表，主治啥呀？就那种感冒后，就或者爱抽烟的人，慢性咽炎的那种咳嗽，有的时候嗓子疼、咽痒、干咳，有的时候无痰，也是痰比较少，大便比较干，容易上火这种人的咳嗽。学过中医都知道，这个方就是止嗽散的加减。君药、连翘，肺苦其常逆，及时苦以泻之，这是《黄帝内经》的话。连翘这个药它清热解毒，但是它有一个很好的特点，它能把这个热呀能透出来，就有点像1/2的麻黄加石膏，但是好像不如1/2的麻黄加石膏这么强。比如保和丸里陈翘来复令半夏，是吧？里面也有连翘，它怎么把实际的热给透出来？它这个功能啊，就比金银花和蒲公英什么的高的不知哪里去了。陈药是什么？就是杏仁川贝，杏仁就一个作用，就能把那个气往下压，把你肺气往下压。你咳嗽不行的时候，杏仁。川贝什么润肺，你咳嗽的难受了，肺里来点川贝，打粉，千万不要煮，打粉直接吃进去。还有甘草陈药，甘草什么？治疗咽痒、嗓子痒。甘草片，你看看嗓子痒之后吃甘草片好使。甘草片就从甘草里提出来的。复方甘草口服溶液，甘草用炙甘草吗？不对，用生甘草，不能用炙甘草。之后剩下的药全都是围着这几个药转的。有人说君臣佐使比较扯淡，不能说扯淡，只能说它不是开方的唯一的路子，但是它很有用。我个人认为君臣佐使的方都是挺有用的。这个方也有缺点，因为这个方真的是偏凉，比如经常拉肚子的人，或者肠胃不好一吃凉就拉肚子，这个方尽量不要用。或者你用了可以，我要加这个茯苓白术，尤其那个炒白术啊，茯苓炒白术。还有就是这个方化痰能力比较差，因为连翘不是麻黄加石膏，它甚至连1/2都不到。你要真的是出现这个黄痰了，这个感觉肺里咳嗽声音很重，你就得宣肺了，你就得加麻黄、石膏、桑白皮和瓜蒌，这个一定要这么做啊，否则不行，这个就属于力量小了这个方。第三呢，它就是抗过敏能力不是很强，有些人咽痒特别严重。这个时候这个方并不是，也是力量比较小，你得加一些抗过敏的药，比如说什么防风啊、苏叶啊、地龙啊、五味子啊，这些药，它也是有助于这个气道高反应的恢复的。总之这个方真的特别好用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给我拉来了很多很多回头客。比如说这位，这个阿姨也是我刚到这个医院就找我看病，当时病人不多，她就找我，我就问他说你这怎么了？他说咳嗽很久了，好不了。我说你要不然试试这个方，也是止咳汤加减哈，加了桑白皮什么的，带葛散，因为他当时口苦，带葛散能清肝火呀。吃了之后，1周之后这咳嗽基本就没了。后来他就给我介绍了很多患者，然后又在我这吃了很久的别的药，因为他不光是咳嗽，他身体比较虚弱，然后包括腿抽筋儿，我都给他治的挺好。好，拜拜。